大家好，这是一款电控的适用于双机的，一个电控操控杆双引擎控制器。它使用的电源呢是24伏的。比如说现在是左边是控制它那个档位和油门的高低。现在这一款的设计呢，它分为2个接口。第一个线束 K 是连接齿轮箱、前进、倒退，包括档位的。线束 G 连接。线束 H 使用的是24伏电源。然后经过3通连接至执行器。这个执行器呢是需要在主机，就是船用主机位置做一个支架，然后呢这边与主机的操控，就是油门控制杆相连接，然后起到一个电控的作用。比如说这边在加油门之后，主机的油门也会说加大，从而起到一个控制的作用。这个执行器呢，我们标配的是40厘米的信号线，但是根据现场的实际情况呢，客户可以自己选择加长延长线，根据现场机舱的布局自行选择。